三十七床到点了，起来打针。 俺刚跟小杜崽子们上桌，正准备喝酒。骂谁呢？俺没骂你，这些小杜崽子们是俺的死去的兄弟。哎呀，他们整天烦俺，仗刚打到午夜，俺就一天踏实觉都没有睡过，这不好不容易住院了，还不让俺睡踏实。你说这……总做梦的话，可以问问军医，翻过来。 对了，护士，你都给俺打2000针了，俺还不知道你叫个啥呢？姓赵。赵护士，您轻点啊！死都不怕，还怕打针？不是怕打针，怕凉。凉？啊！你看你的手凉的跟冰似的。 俺娘老在耳边唠叨，这个人手脚凉，没人疼。哎，我说赵副，好点了吧？好点了，你怎么样啊？没事儿。哎，易营长，你咋出来了？ 伤还没好呢，你赶紧回躺着去。哎呀，在里边憋死俺了，俺出来透透气儿。哎，你慢点。哎，没事儿。哎呀，写啥呢？给家写信呢。哎呀，会识字真好啊，有什么话都能写出来。 不像俺，啥事儿总在心里边念叨。反正也闲着，你要想识字，我教你。哎，快拉倒吧！这识字班俺都上了3届了，学完就忘，白瞎折腾了。<笑>把烟掐了。 烟掐了，这里不允许抽烟。我叫你把烟掐了。真的，进客，请不要去那儿。站！你这现场写的啥？你敢念念？行。爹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把烟给他前面，看啥？前面。咋回事是吧？走，看看去。 现在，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！三志，你要干什么？你们这个护士侮辱，严重的侮辱我！我要血口喷人，他怎么侮辱你了？我来这里治养伤，跟你们合作，对我动手动脚，不好，我在这里。 休息的不好，我没有办法跟你们合作。哎，燕子，你认识他？这是咱军医院有名的冰美人，他家可惨了，全家都让鬼子给杀，算他命好，躲在草垛里。后来，扶救会的把他送进队伍，这才出了大别山。别山？那是俺老家啊。对呀，他也是安徽人。 三池，医院是不允许吸烟的，你最好搞清楚你的身份，要配合我们的治疗，小王，给他打针。我不需要他，我就要他。三池，我警告你，这里是八路军医院，不是日军司令部。我跟你们合作，你们就要满足我的要求。他每天给我打针。 我都会感觉到痛，如果我感觉到痛，也许我会咬舌自尽，所以不要想着报复。
狗娘养的小鬼子！哎，这不是独立团，再说了，那么多人呢，那动手有人闹你呀？不是，好，同志们都让一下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赵院同志，这个鬼子身上有重要的情报，总部首长很重视。院长，您别说了，我都明白。 大家散散，别聚在这儿了啊！哎，营长，哎，你在这儿呢。黄，啊？待会儿帮我个忙。你要干啥？哎，我说营长，那不该咱管的，咱可别惹事儿啊。 哎，我又没说不帮。等等，你白天弄坏了我的香烟，现在补偿给我，脸上三尺，你只是一个战俘，再提我的要求就把你关起来。<笑> 我是战俘，那你们还在等什么？开枪打我的脑袋！你来呀！别扔，快！我没有耐心。放开！把你奶奶扔开！ 小鬼子，不服是吧？欺负小姑娘算鸟本事！看清楚了，老子这条腿也伤了，有种，咱俩出去干！你什么人？仇人！来吧！ 来劲儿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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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看你连性命都不如，同志，这是医院，不是前线，别拿刀子捅偏了。没完，还捅的就是鬼子，那不是一般的鬼子，他身上有我们必须的重要情报，还准备用它来交换被俘的同志，打坏了他，问题就大了。院长，俺这手上有准头，放心打不死他。 狗娘养的小鬼子，还救过欺负软的，一碰上硬的，还怂着呢。<笑>你给我严肃点。这次打架影响很坏，院党委必须拿出对你的处理意见。别啊，院长，你这是哪个部队的？叫什么名字？九纵独立团，一营营长陈大山。大伙儿都叫俺吸铁石。独立团？哪个独立团？九纵就一个独立团。 是打下黄庄的独立团。对呀、啊，燕子，那个鬼子
被人打掉了两颗门牙，不过还好，脑袋没坏。哎，那个打鬼子的伤员认识你吗？给他打过针。就只打过针呐？嗯。一个男人为一个姑娘带伤打架，哎呀，怎么没人为我打架呀？他打的是鬼子，别装糊涂。那鬼子有多精鬼，你可比我清楚，谁也不敢碰。也不知道咱独立团又新招了多少新兵蛋子。营长，你就别操那心了，你得先把伤养好，咱才能回去呀。快吃吧，快吃吧。哎，你们俩那有几个鸡蛋？几个？你们半斤血换个鸡蛋，你还嫌不够啊你啊？哎，你怎么有俩呢？是啊，我这俩，咱俩鸡蛋啊。没事，今天打鬼子立了功，吃俩咋了？吃吧吃吧吃吧。哎，吃不了可别撑着啊，来留着干吃，干吃啊。哎哎，你真拿我们营长傻呢？帝国の勇士たち、新しいの応援を君たちの身の上に降りさせるんだ。絶対的八路を殲滅するのために、これから不意地域に参考政策を実行する。殺しを尽くせ、魔王を尽くせ、暮らしを尽くせ、分かるか？はい。続きまして、師団長ご指示をお願いします。行哈，只要是你唱的都行，是不是？是。唱一个。那我给大家唱一首四季歌吧。好。春季到来，陈营长呢？满窗，大姑娘窗下绣鸳鸯，忽然一阵无情风，打得鸳鸯。一切行动听指挥。用这个。俺不识字，这种高级货对俺没用，俺用这个就行。留着，早晚有用。送给你。陈大山，独立团的一营长，大功三次，小功八次，杀敌无数。看了病历才知道，你也是我们霍山县的。参军后回过大别山吗？没有。我听说你也是从大别山里边出来的。家里没人了，就出来了。咱们都是苦命人，俺爹娘死得早。打小就被地主放牛，
后来那牛从山上掉下去了，俺不敢回去了，就跟路过的红军走了，一直到现在俺还活着。你命大，永远都死不了。不是俺命大，是那帮小兔崽子们护着俺。你总说那脏话，小兔，他们到底是谁呀？俺跟你说实话吧，其实那牛啊，不是俺从山上掉下去的，是那帮小兔崽子弄的。牛死了以后啊，他们就老来问俺，说该咋办呀？俺就说，啊走，跟红军一块走，跟了红军，地主就不能把咱咋地了。他们是你兄弟，都是一个村儿没爹没娘的孩子，长得一丑两大，一个个死，全死穷了，就剩下一个。人都没了，还咋护着你？人死了，可是魂还在。那次打仗的时候，被俺挡子弹，给俺挡跑回。上回脑袋壳削下来一半，就剩下半口气了。这些小兔崽子们愣买通了阎王，又把俺给赎回来了。为了他们，你也要好好的活着。哎，俺跟你说啊，这帮小兔崽子们一个个猴精猴精的，临死之前啊，把没有干过的事儿啊，全交给了俺。每天晚上睡觉，总在俺耳边唠叨来唠叨去的，说哥，千万不能忘了，千万得记着呀。他们只要一张嘴啊，俺就得一口口的答应。应完了，这帮小兔崽子们，天也就亮了。整宿说话的人，白天肯定累。你咋知道的？我和你一样，家里人一到晚上就在我耳朵边唠叨，到了白天我就不想说话，大伙都笑话我，说我像块冰。为啥想师尊？俺要把小兔崽子们愿留的话都写下来，省得他们每天在俺边叨叨。俺自己啊，也留个念想。報告しましょう。我々の部隊は計画的に次の村へ進んでおります。这次招的200多新兵，真不赖。在训练场上，个个就跟下场的小老虎一样。现在啊，都冒足了劲儿，想替老百姓报仇。要不咱们拉出去打一仗，试试他们的战斗力。是啥事啊？士气高涨和实际打仗两回事儿。一帮生瓜蛋子，一个炮弹的落脚边上就全慌了神儿。那啥，新兵的那个训练改改，让老兵先教这帮小子怎么保命，
多练习打手榴弹。报告，进来。九宗司令部紧急电令。说啥？咱们团新兵多，战斗力弱。这次反扫荡的作战任务由主力部队负责。那咋改上？咱们主要负责掩护群众撤退。撤退？对，纵队命令。咱们部队团可全是爷们儿，咋干娘们儿的事儿？咱这不就成了保窝的老母鸡，天天护着鸡崽子乱跑？啥老母鸡呀？这司令员，九纵司令部心疼咱们团，让咱养精蓄锐呢，知道吧？给司令部回电，说咱们执行命令。是。走吧，到新兵那儿看看去。猴子跟俺说，大涝的那年腊月初八，他在村边的河道上碰见了后村陈家的二丫头。二丫头冲他笑了一下，他答应送给他一朵山菊花。等俺回去以后，俺一定替他把花送到。小贵跟俺说，冬天了，让俺看住顺子，别让他再到河里边摸鱼了。天凉，可都结冰了，冰雹，别再掉河里边去了。谁是顺子？小贵的弟弟。我们出去那年，他才八岁。记下了。虎子也经常跟俺说，张家的姨娘是好人，就是嘴碎到点儿。每次偷了他家的南瓜，他从来都不打不追。他家的牛刚善过，不咋有劲儿，让俺得空的时候帮他多干点活。总算是说完了。每天晚上俺做梦，这帮小兔崽子在俺耳边不停地叨叨的，也就是这些。记了三天，能记这么多话，你不比四叔的先生差了。这一次啊，俺总算是能睡个踏实觉。说了半天，你自己有啥念想吗？等打完了仗，俺就回老家种茶叶，再养一群母鸡，啊，多下鸡蛋。哎，对了，到时候俺请你到俺家吃鸡蛋，想吃多少吃多少。俺还想娶个媳妇儿，给俺们老陈家留个后。
大哥送你。好嘞，走吧。哎。哥，锁子给装的。哥，咱在这么大的一个伙子里，后面全是树林，鬼子要是用炮追，肯定都得死。要我说，江老百姓自己跑啊，这样拖下去都得毁了。往哪儿跑啊？大部分都是老弱病残，能跑到哪儿去？看那个，落下一个都得跟你急，整个一活铺子。好点没有，大娘？好了。你自个儿小心点啊。嗯，好。一会儿吃完饭，咱们还得毁一些土灶。怎么还毁啊？唱空城计啊？要是不用点计，鬼子的先头部队今天晚上就能追上咱们。那山下又不是傻子，能上你的套？赌赌啊！その3日間で86の鎌戸の数より奴らの人数を引いてます。それによって我々の作戦計画を遅行するのに十分に有利ですよ。団長の考えは万全ですよ。中国には古いことわざがある。実地而后生。我々は奴らを死ぬ境地に追い込み、奴らがどう生き返るのか楽しみにしよう。団長、ご指示してください。武器地区の農村はほとんど一掃した。もっぱあるは民衆の意思をなくし、この山にここ関門は拠点を設置しろ。兵力を強くし、奴らをこの山を追い込む。食料、水、それをなくせば奴らは野良入りになる。餓死するだろう。跟大伙儿呢叨了个事儿。鬼子这说话封山半拉月了，今天呢算盘给我报了个数，剩下的粮食呢没多少，撑不了几天。大伙儿商量商量。囤粮呢？都埋在耕基地里。本以为这帮小鬼子扫荡完了就能撤走，真没想到他们可是花了血本了，用冻兵断了咱们后路。管教，杀出去得了。不行，这么多老乡的杀出去谁管啊？你那前想打狼，后想护犊子，哪头都顾不上。不是，行了，说了半天这说啥？这是说商量的吗？
我啥意思呢？剩这粮食，先紧着老乡们吃。咱们呢，挖野菜凑合着，啊，同意的举手。哎呀，总共就这么大点屁地方，都找好几遍了，哪有什么野菜？吃野菜，吃野菜，这天天吃的眼睛都绿了。再不吃点荤腥，怕是不中了。这荒山野岭的，哪儿来活物？有啊，也早被咱给吓跑了。有个事跟你念叨念叨。前两天我到各营转悠，好些战士一到晚上看不见东西。八成是得了夜盲眼，都是没眼脑的。现在有一半战士枪都扛不动，你再这么下去，咱这队伍就危险了。再听听吧。那咱也不能打肿脸充胖子。会哭的孩子咱有奶吃，不是咱不能坚持。跟组织上倒倒苦水吧，好点弄点盐吧。哎，别扒拉了，噼里啪啦的闹心。闹心没事儿，不要闹肚子就行。都断言好些日子了，大伙嘴里都没味儿，想想辙。鬼子的吉祥堆的三口，连一只苍蝇也飞不出去。你家爷们儿不是有本事，让他想辙去。滚一边拉去！我老爷们管军事，他也不管弄盐呀。让他杀出一条出路也好呀。啊，弄个码头贩私盐，你当盐帮帮主？好啊，一直开到山西去，把买卖做回咱老家。回老家算去。这不喝娘们儿，咋还动手了？再跟我说你，这主意准不准呢？你得能熬出盐来，听我都没听说过。九宗在电报上说，根据地都没有盐了，咱们只能靠自个儿了。主不主啊？你们看着没有？过了那个公路坡就是盐碱地，寸草不生的，含盐量肯定低不了。那还等什么呀？赶紧走啊！找死去！着什么急？我说跑就跑啊！快走！快走！快走啊！走！
你这一走，九路军的兄弟就剩老哥一个，哥没本事，没保住你们，以后缺啥？ 饭局里偷着生火呢，你干啥呢？没干啥，抽根烟。这烟抽的，都他娘飘天上去了。抽的是大烟炮。 没啥事儿，昨晚大哥抽一宿烟，够熏的。跟了我这么久，咋就不听我的？包裹掉了，就别捡了。飞姐。 山を封鎖して続けて2ヶ月も過ぎたんですけど、山に隠れた八郎軍の先導の軍も落ちるでしょう。師団長、我々攻撃したらどうですか？ 部队驻扎进更加偏僻荒芜的太行山脉，此刻的独立团缺粮少衣，士气陷入了最低谷。上天入地谁都不惧，来来败去陷阱自己。出生入死有人有余，有情有义这帮好兄弟。哥有志气。
不带去。人活一世，争一口气，有散有聚，勇闯天地，勇闯天地。来，让这帮好兄弟，一场英雄的。